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邓世康。今天我们准备开荤，晚上去抓知了。走，上我的吉普车。1、2、1，1、2、1，在路上呢。看看周围的景色，全是树。我同事告诉我这边有片空地，然后过去看了一下，特别大，但是被围起来，所以我们看到这边小树林，我们来试一试，看有没有杨树。这种树是没有的。这有好密集的一片树林，里面都是黑的，不敢进。你都是黑的，都看不清你。还黑吗？啊，魔鬼好可怕！这是知了吧？它就是知了，它飞走了。本来想去那边去摘，就有个大树在那拉粑粑。我的天！你别过去了吧，那边有好多地雷。看了这，我们为了找一片树林，七拐八拐，终于找到一片小树林，但是没有知了。现在我们都不知道这是去哪儿的路了。我们一路上骑了10多公里，尽是鸟不拉屎的地方，不是树林就是空地，不是空地就是工厂。突然一转角，到了世外桃源，好多吃的。亲爱的，吃啥？要不咱不抓知了了吧？吃饭吧，不然我们吃一个高大上的食物怎么样？好。不用。你要吃吗？你吃吧。不能给你吃。多少根？27根。这个还分长短的，棍儿都长的贵，短的便宜。我们已经吃完啦，老板，出餐。毛蛋。咱们还是走吧。我们已经到家了，本来说好去抓知了，结果被窦尔康拉着去吃了顿饭。不是被我拉着，是你要吃的，我说我不吃，你偏让我吃。他一回来就穿睡衣了，那怎么了呀？所以就我来给大家收尾吧。对不起大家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